Hello，你们好，我是 Jennifer。今天想跟你们讨论的是关于小孩的咳嗽药。OK，很多父母亲会问我，我的小孩有咳嗽，还有很多痰，为什么医生是他没有给他止咳药，只给他化痰药嘞？OK，这个是因为如果小孩是小过2岁的话呢，其实在外国啦是4岁，我们这边已经没有这样严了我们这边是2岁以下是不建议给他咳嗽药的，因为小孩呢低过2岁，通常他不会把痰吐出来，所以那些痰会塞在气管里面。如果你给他止咳的话，他是不能把那个痰咳出来。如果那个痰是塞在他气管里面的，会更危险，会造成他很难呼吸。OK，所以变成我们通常只是给他化痰药原因是要给他的痰比较水帮他融化那些痰，过后他一咳的时候，他会把全部痰呕出来。OK，所以变成你不要如果家里有咳嗽药，你就偷偷给他吃这样子反而会害到他。OK。